今天教大家做一道白灼菜心，先教大家怎么来给蔬菜去腥。我们用姜的味道来去掉草酸的腥味。我们第一步先把这个菜心给修一下，切点姜丝，先煮姜，把它姜味给煮出来。接着呢，我们放点盐，因为盐可以保证蔬菜的绿色。油淋在水里面，看菜心。菜心一定要热水下锅，这样的话会保证绿叶素不会流失。现在就好了，把姜丝拌在一起吃，因为煮过的姜也没那么辛辣了。把水控干。我们现在去热汁，只有热的汁配热的菜，这样才会更加鲜味。所有的大厨现在比较推荐用这款汁，因为你在家里做一个豉油，会用到大量的蔬菜去熬蔬菜水，再用各种酱油啊、糖啊去调味。这个在家庭版的话就很方便，直接一拉一开就好了，包括它的咸鲜度、香味都有了。陶醉厨房，你的厨房百科。